打起竹板响连天，站在江头我来言。欢迎您来琵琶亭，听白居易《琵琶行》，琵琶古韵中金曲，浔阳江畔似画图，穿越千年游一游，流连忘返醉心头。我站在楼上观九江，九江它是越看越辉煌。向北看，江面浩荡，船只来往货运忙。抬头望，长江大桥，汽车火车当中跑。浔阳江号游轮坐，狮子长廊打卡火。夜游长江有多美，海外游客都来追。站在浔阳江头，高歌一曲，我建成了长江国家文化公园九江段，来欢呼。长江奔流入九江，百里岸线大变样，历史遗迹串成链，自然风光惹人恋。浔阳楼的浔水浒，几回评书到今古，锁江楼上观景台，无头楚尾雁飞来。云中栈道江风拂，琵琶书屋江上读，一江一城诗如画，水清岸绿人人夸。喜看赣北披锦绣，我们沿着总书记足迹来浔阳江畔走一走，名胜古迹看不完，江豚成群笑开颜，绿色生态添重彩，最美岸线入画来。更续千年长江史，绘就文脉新标志，诗画九江日日新，大美九江欢迎您。